在我的频道里，我一直推荐大家使用 TubeBuddy 的工具，但是我只介绍了 TubeBuddy 的电脑版本。其实 TubeBuddy 也有手机的版本，它能够让你随时观察频道的动态、规划影片内容以及做好优化。今天这期影片，我就会带你了解 TubeBuddy 的手机版本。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我频道，我是 Grayson。每周我都在这里分享社交媒体、网络创业以及个人品牌打造内容。如果你也感兴趣这些内容，欢迎订阅我频道。把旁边的小铃铛打开，就能够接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了。TubeBuddy 是每个 YouTuber 都必备的数据分析工具，相信很多人都已经在电脑上下载了 TubeBuddy。如果你还没有下载 TubeBuddy，我会把免费的下载链接放到底下的评论区。今天要给大家介绍 TubeBuddy 的手机版本，它的很多功能我认为是非常方便的，并且能够让你随时的使用。这期影片会带你了解 TubeBuddy App 的所有功能，让你随时随地都使用 TubeBuddy 来帮助你频道成长。现在我们就来到了 TubeBuddy 的首页。首先是最上面，我们可以看到会显示出你的订阅人数。接下来就是展示出你的影片。首先我们就可以看到最大的数字是你的观看量。同时我们可以注意到有些观看量底下会有绿色的数字。这些数字就是告诉你自从你上次打开 TubeBuddy App 到现在观看量有增加。这些绿色的数字就具体告诉你增加了多少。例如我的这部 Canva 新手教学的影片。自从我上次打开 TubeBuddy App， 增加了74个观看量。除了观看量，我们还可以看到评论数、点赞数以及到赞数。同时 TubeBuddy App 也会帮你做出分析。例如我这部 Canva 新手教学的影片，它分析到每 7.2 次观看就会有一个点赞或者评论，还分析到我的点赞数远远大于我的到赞数。同时我们点击右上方有个过滤器，这里会让你选择你的思想影片、不公开影片和公开影片。同时我们还可以看到每一个影片的右边都有这个三个点的标志。这个功能能够让你分享你的影片或者是移除你的影片，但是仅仅是在 TubeBuddy App 上，不是在 YouTube 上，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当我们点击某一部影片的时候，就会显示出你的这部影片的 SEO 情况。例如这里有告诉你你是否上传了高清的缩图，你是否把标签加入到你的标题，是否把标签加入你的描述栏，你的影片标题长度是否足够。同时也可以查看这部影片的标签，你也可以选择编辑标签，在这里你可以更改标签或者是删除这个标签。同时你还可以做推广，例如你可以复制你影片的链接、影片的标题、影片的标签、影片的描述栏，还有你影片缩图的链接，同时也可以保存影片的缩图。最后一个选项就是告诉你你的影片数据，例如这里有告诉你这部影片的观看数是什么时候发布的，它的观看数占了你的频道的总体观看数的几%，还有这部影片的互动率，还有这部影片的 SEO。再往右边，第二个功能就是评论功能，这里就会显示出你频道的所有评论。这个功能就能够很好的帮助你回复你观众的所有评论，在每一个评论旁边也有这三个点的标志。如果你会回复相同的评论，你可以点击第一个选项，第二个选项就是隐藏这个评论，第三个选项就是删除这个评论，第三个功能就是里程碑。这个功能就很容易的让你知道你频道的成长情况。例如这里有列出我是在2021年3月3号的时候达到了19000的订阅人数，我是在2021年2月20号的时候达到了700000次的观看次数，我是在2021年2月17号的时候达到了18000个订阅人数。底下也会告诉你你接下来会达到里程碑，例如我只要再增加300个订阅人数就能够达到20000个订阅人数，我还需要再增加23000次的观看次数才能够达到800000次的观看次数，我还需要再上传10部影片，我频道里面的影片数量就达到了150部影片。这个功能就能够很好的帮助你记录你频道的成长状况，你达到的每一个成就，你在未来回头看，你会觉得非常有成就感。第四个功能就是让你知道所有关于 YouTube、关于社交媒体的新闻，这就能够让你了解到最新的 YouTube 资讯，例如 YouTube 有什么政策变化、服务条款更新，你都能够从这里找到。第五个选项就是菜单，这里面有很多功能。首先第一个功能就是让你调研你的标签，例如我可以搜索一个标签，我想搜索 TubeBuddy， 在这里就会显示出 TubeBuddy 这个标签的数据。首先第一个就是告诉你它的搜索量很高，有97分，它的竞争度也很高，有96分，所以总体来说它的评分非常低，只有13分。这也就告诉你虽然它的搜索量高，但是它不建议你使用，你需要再优化这个标签。这里在底下它列出了相关的标签。第二个功能就让你计划你的影片话题，在这里你可以输入你的影片话题，
这功能就是能够很好的帮助你在平时有想法的时候快速的记录下你的想法。例如有很多时候有一些影片话题是我们突然想到的，所以我们就能够很好的利用这个功能快速的记下出这些想法，把你当时想到的东西全部记录下来。如果你完成了这部影片，你可以选择完成。第三个功能就是让你回复相同的评论。如果你会不断的回复相同的评论，你可以把这些评论记录下来，保存在这里，这样你就能够很快速方便的回复同样的评论。第四个功能就是标签清单，这就能够快速的帮你保存一些标签。TrueBody App 的最大优点就是非常的方便，它能够让你随时随地查看你频道状态，回复观众的评论，做关键词调研，记录你的影片话题等等。当然，如果你想要使用 TrueBody 的全部功能，建议你使用 TrueBody 的电脑版本。我平时使用最多的就是用 TrueBody 来帮我查找搜索量高的话题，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这两部影片，一部影片是具体告诉你我是如何利用 TrueBody 来帮我做关键词调研的，另外一部影片就是 TrueBody 的教程，能够让你了解 TrueBody 的所有功能。如果大家觉得今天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欢迎为我点个赞。如果大家还想了解更多关于 YouTube 内容，欢迎订阅我频道，打开旁边的小铃铛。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